通新闻联播。你们这么造，你们老师知道吗？儿童新闻联播现在开始。我是小雅姐姐，你干嘛弄我帽呀？我是小虎，今天的第一条新闻说的是谷歌的围棋机器人和韩国冠军棋手李世石，他们进行了一人机大战。你说的别人都听不懂，我连我都听不懂，就是人和机器人比赛下棋啊。行啊，反正现在第一局比赛人类输了。等等，我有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你又不会下棋。我会下棋，我把他的插头拔了就行了。弟弟你可真聪明哈，你脑子是怎么做的？我妈妈生的，从肚子里生的。你还记得我们以前说的吧，有人在故宫刻字。记得。可是现在呢，竟然有人把到此一游刻在了飞机椅子后面的电视屏幕上，那我怎么看动画片？反正现在航空公司也在找这个人，但是估计找不到是谁干的了。下次让他再坐飞机，让他坐飞机翅膀上，那他也会在飞机翅膀上刻字的。那在天上也可以啊，反正我就没办法。这里是儿童新闻联播。你知道吗？韩国人说了，他们吃炸鸡的时候是最幸福的。你给我吃，我也很幸福，我特爱吃炸鸡。人家说了，我们一般会在开心快乐的时候吃炸鸡，主要是你妈妈让你吃太多的泡菜。弟弟，我不想跟你说，你怎么现在这么搞笑？这是裸儿童新闻联播呀。哎呀，今天就这样了，拜拜。这个淘气姐姐，就这样吧，拜拜。儿童新闻联播，龙宝宝加油！儿童电台独家制作播出。哦，对了，他们通通装在小包里。